乾坤，教成语温故知新，意思是说复习学过的课业而发现新的道理。小乾坤希望小朋友读书要多复习，在复习中会有新的体会哦。造句练习，安安读书常常温故知新，所以成绩进步得很快。欢迎用温故知新来造句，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给小乾坤。想看更多影片吗？快加入小乾坤 Facebook 粉丝团。